两根木棍怎么接一起？老师傅接这个木棍的时候，从来不用螺丝，也不用钉子，就能把这两根圆木棍接一起。他是怎么做的呢？今天给大家来演示一下方法。这两根圆木棍是等径的，那么我们先在它的圆心的地方给它钻孔。这个位置钻孔之前，先给它找出来这个圆木棍它的圆心的位置，十字交叉就是圆心。另外一根也是一样的啊，我们画圆心的时候尽量给它找的标准一点，圆心的位置就是需要钻孔的位置，像这样子给它钻孔。另外一个也是一样的啊，给它钻孔。这里钻完孔之后，我们在这个孔里面给它打入这个木工胶水，这个是专门的木工胶水。之后不用螺丝，不用钉子，你找一个这样子的小木棍，把这个小木棍给它塞到这个里面，之后把它的两头对接在一起，像这样子直接给它插到底，让它的胶水给它渗出来，像这样子拧紧它，外侧再给它涂上这个胶水，等它粘牢固就可以了。像这样子给它涂抹干净之后，用一个简单的纸擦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方法既简单又实用，不用钉子也不用螺丝就能粘牢固，分享给你啊。